还记得12岁少女爱上25岁歌手的故事吗？现在他们要结婚了，婚纱照都曝光了啊。还记得12岁少女爱上25岁歌手的故事吗？五年了，他俩要结婚了。最近，长木一张谦逊 XN 结婚的消息登上了微博热搜。当年只有25岁的张木易和12岁的 Echo McMicky， 五年后他们现在长这样。张谦逊长相甜美可人，母亲是中德混血，父亲是日本人加拿大籍。他在09年获新丝路少儿模特大赛全国总冠军，还被评了世界旅游大使的荣誉称号。男主角张木易1987年出生，和 Mickey 相差13岁，曾一度被网民毒舌指责张木易恋童癖。两人的缘分始于张谦逊8岁时，爸妈找男方当女儿的音乐老师，没想到两人一见钟情，开始了见面加通信的相处模式，长达4年，直到女孩12岁时，两人才决定公开恋情。无论如何，面对那么多阻力和流言蜚语，能坚持五年的爱情确实不容易，祝福他们。